空调呢是室内机、室外机都转，但是呢，室外机吹冷风，那就说明那个压缩机没有转，或者是里面的氟利昂太低了，然后呢，氟利昂那个太低的话，然后它带出来的热你感觉不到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压缩机没有转，就是氟利昂没有循环。氟利昂没循环的话，一个是压缩机坏了，还有就是那个压缩机的 run capacitor 坏了。像夏天的话，80%的都是发生这种症状的话，大部分都是那个 run capacitor 坏了。我们过去看一下这个具体是什么原因。好了，应该是这台小的吹冷风，稍微一点热，吹着冷风。那一台是大约可能不到一个月之前我给它换过一个 capacitor， 那个 capacitor 坏了，换上之后就好了。这个的话好像感觉还有一点热。首先查一下那个什么，查一下 capacitor，OK。好了，我把它打开了，打开之后呢，然后 discharge 一下，放一下电，OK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压缩机的，紫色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来查一下电容。OK。电容是好的，你看，哇，有可能压缩机坏了，看33，我先看一下，像这种小压缩机的话，一般都是35的，看啊，35的看，33、35，那说明这33的话应该启动然后没任何问题。哇 overheating， 这个压缩机 overheating， 哇，我要拿点冰压缩机 overheating， 我来测一下，看，哇，压缩机 overheating， 哇，有的地方快到120，哎呀，快到130了，哇 overheating， 压缩机过热。这个 capacitor 没有任何问题。我现在先把它温度降了，我看它这有没有水，把温度要降下来，温度先降了。OK， 我那边拿了点冰，我问他要了一点，他就一点点了。我拿了我的那个 cooler 里面，我放了一些冰镇我的那个饮料的。然后呢，放上之后先让它降温，的同时呢，然后我测了一下压力，现在183，应该还可以183。然后我下一步的话，我测一下那个压缩机是不是好的。测一下压缩机，它那个，但是呢，你要是那个现在温度下不来，它里面的是断开的，你测出来也不准，所以呢，最好等它那个温度下来，之后，然后再测。我稍微等一会儿，这是冰，一大块冰，我等它温度下来之后再测。好，这边我摸了一下温度。基本上下来了，基本手可以在上面，虽然还有点热，但是手可以摸着了。然后呢，在这边压力也稍微下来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们测一下压缩机的抠门。应该是好的，抠门是好的。然后呢，再测一下压缩机的转，
哦哦，掉来了。压缩机的软 ，OK。哦，软也是好的，软也是好的。看一下压缩机的start。压缩机的start。一个手比较困难。OK， 看一下啊，都是好的，压缩机是好的，可能过热，可能是里面的压力不够，时间长了之后它过热，然后打开的。我把我东西放进去，然后转一下。压力172 ，OK， 我们现在让它转一下，看看压力有没有变化。哎，我同时我测一下有没有电流通过，打到这个夹住这个靠门上，因为它不管是软还是start，只要在这它都要经过这个靠门这个线，所以呢，你就量这个靠门这个线上有没有电流通过 ，OK？ 你看一下啊。有电流，哦，压缩机走了，压缩机走了，哇，这个压缩机有可能里面，哇，它这个不稳，你看这个电流，这电流不稳，13，我看一下这个上面，哇，你听，这压缩机声音稍微不太对劲，13，我lock，没有写软的是多少，还有 lock 的，然后软的没有，哇，有可能过热。有可能是那个什么，有可能压缩机就是这个上面没有写正常的那个电流是多少，正常的电流，你看一下正常电流 minimum supply， 哦，正常的电应该是12，应该12，哇，这电流大了，电流太大，哇，大5个，大5安，哇，5安的话非常厉害了，5安，这压缩机应该快坏了，你看。它是17，看到没有？它又是17，看，哦，这个风扇好像转速低了，哇，这一会儿又热了，这你看到没有？看，哇，又特别热了。哇，这个是我在上面放着耶，这个压缩机不行了，这压缩机不行了，这压缩机不行了，哇，压缩机过热，你看，哇，压缩机不行了，17，耶，这压缩机不行了，压缩机过热，它内部可能哪有问题？你看我一取掉之后。你看，马上就给蒸发掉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太热了！这压缩机过热，
它转上一会儿之后，如果我不放这个冰，它一会儿又要跳开了，又要跳开了，也不行，要换压缩机了，要换压缩机了。要不换压缩机，要不就换有狗，要不就换整个室外机。你现在的话不是换整个室外机，哇，你看。哦，太热了，看，看，看到没有？过热，压缩机过热。这压缩机线圈是好的，但是已经不行了，已经不行了。呀，白浪费电，白浪费电，因为它一会儿它就跳掉，你看到没有？哇，你看，我来量一下，你看，我费了半天劲降下来。降下来之后，它又那个什么了，它又overheating了。你看，哇，这次更厉害，这次更厉害，是overheating，这个压缩机overheating了，在内部可能哪个线圈已经不行了。你看，哇，overheating，这个已经是多少年了？2005年的，17年了。17年了，9月份17年了，也已经不行了，这个压缩机要换掉，要不就换整个，要换整个这个整个外机，干脆换整个外机吧。啊，这个压缩机那个线圈是好的，但是呢，在它运转的时候，它那个这个电流特别高，比较高。将近1/3，将近一半之类，将近一半。你看，它正常的是12.2，然后呢，它现在是16、17，然后这样的话就等于多了将近1/3，哇！所以呢，它这个那个压缩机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都是那个机械里面的。磨损的太厉害了，然后呢，它在转的时候呢，就是它需要的电流特别大，就是你那个线圈，这就像一个，这个里面也是一个 motor， 也是一个像风机一样的，也就是说，当你用手，去 OK， 哇，当你用手去。假如你那个有个风机，然后呢，你的速度不是太大的，然后呢，你可以用手可以按住它的，然后你用手如果是，轻轻的这样那个把它的那个轴，就是你不放那个风叶，你用手去捏住它那个 shaft， 捏住它那个风机的那个手。然后呢，你会发现它的电流就会增加。如果是你把它阻力越大，然后呢，它那个用的电流也会越大。所以呢，这个就相当于你那个里面已经那个walnut了，已经叫什么了？已经磨损的特别厉害了，然后摩擦力增加了，所以呢，它那个电流也会增加。你看这个17年了，这个就是压缩机不行了OK， 这个要不换这个压缩机，要不就是换那个整个室外机。OK， 这个就是让大家知道一下，就是有的压缩机的线圈没任何问题，但是呢，它那个什么，但是它抛的电流过大之后，你看。它那个它自动打开了，就是我到的时候，它那个里面内部有个，它不是都是 thermal protected 吗？它里面有一个那个就像一个温度开关一样，然后当你达到一定的温度，它就把它打开了。打开之后，然后呢，当你温度稍微一降低的时候呢，它又接通了。所以呢，你看它一直保持在120多度，将近130，但是呢，我刚才转了一下的时候，哇！刚才我刚一开始测的时候，上面都达到190多，
将近200，210度的话就是100度了，就是水的那个沸点，就是水那个沸腾的那个水沸腾的温度是212，水沸腾到这儿来了，我应该上高速的，哇，我可以从这儿走吧，哇，所以你看它这个overheating。这压缩机太老了，只有把它换掉了。OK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